位变焦。这个我等一下会强调一下，就是数位变焦跟光学变焦它的不同。好，那这个有玩单眼的大概知道一下就好。它的整个结构其实是很复杂的。那如果是一般的小 DC， 其实它就比较简单，它前面有一个伸缩的一个镜头，有一些镜片嘛。那你要做Zoom in Zoom out的时候，其实是靠它的这个那个镜片来做一个 Zoom in 的动作。那里面有一个叫光圈的东西。那这个东西其实它会控制大小，来让我们知道它的进光量。那这个是小 DC。至于 iPhone 呢，这个不见了，你可以把它想成它的这一个伸缩的这个镜头不见了，所以它就是固定只能36，只能36。那在这边的话，你把它想成它就是一个很薄的相机，里面也是有CCD。好，那所以呢，一般的小 DC 它的拍摄的弹性还是比我们的 iPhone 还要高很多。好，所以在这个部分的话，我们大概了解一下我们的这个部分。那我刚刚一直有提到，光学比较小，这个光圈是比较大。好，那其实它的叶片其实以每一支单眼的镜头来讲，或者是一般的小 DC， 它的叶片数目并不一定，有的有6片，有的7片、8片、9片，搞不好都不一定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它其实就是来控制进光量的大小。当大太阳的时候，它这个会自动锁起来，会自动锁起来。那太阳比较就是晚上，如果像这个昏暗的地方，它的光圈就变得比较大，让你的拍摄时间能够变得比较短。我们大概了解一下叶片它在做什么。那以一般的单眼来讲，其实这个光圈的大小的控制可以去控制一种东西叫做前景深。所以我们会看到说对焦对这个人它是清楚的，但是后面它是模糊的，前面其实也会模糊的。那这个光圈如果越大的话，这一个就会越窄，也就是后面就会越。这个我们大概知道一下，虽然我们的 iPhone 没有光圈叶片可以让你做到这个地步，但是我们知道之后，等一下有介绍一套软体，可以模拟出这种效果。好，模拟出这种效果。好，那光圈除了影响这个东西，但是在 iPhone 上面，这个所谓的前景深几乎是没有作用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 CCD 很小很小，我们的光圈也很小，但是相对它还是1对1，几乎同等大。好，所以我们的那个 CCD 太小了，所以这一种前景深的感觉几乎是拍不出来的，几乎是拍不出来的。所以就不要再去勉强你的 iPhone， 要拍出这种前景深，那是不可能的代志。再来，光圈还会影响一个东西叫星芒。啊，这个不是用 iPhone 拍的，不要事后拍出这个东西。那一般我们的镜头啊，它会有这种星芒。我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会有这个结果。因为其实这个星芒算是一个叶片跟叶片之间露出来的光啊，这样了解了吗？当你了解这件事之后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 iPhone 有没有星芒？有在这里，它的星芒是一致的。其实它有光圈叶片，它就是这样子来控制它的那个光圈的大小啊，所以你会看到它叶片就是2片，好，然后跑出来的光就会变成这样。所以其实 iPhone 是有光圈的哦。这个今天大家来了就知道了。那关于刚刚讲的一些它的特征之后，我们其实有一些拍摄的技巧啦。好，对焦重不重要？很重要。对于拍照来讲，对焦其实是第一重要的事情。但是用 iPhone 拍相机。iPhone 拍照片测光比对焦来的重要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刚刚有讲它的 CCD 很小，它的光圈也相对很小，整个起来它不会有前景深效果。但是这个虽然是缺点，也是它的优点。怎么说呢？因为它就比较不容易，因为你没有对到焦，它就不定。一般来讲3公尺以外的，你不管是对它，我假设我站在这边，我对它，跟我对后面，其实你回去看照片，2个都是清楚。
所以 iPhone 在3公尺以外，你几乎可以不用考虑说我到底是要对这个人，还是对这个人，还是对后面那个人，不用考虑了，因为它没有前景深的问题。啊，所以我们对焦很重要，但是在 iPhone 上面，其实对焦这件事情，在3公尺以外，你可以不用考虑对焦的问题，反而是测光比较重要。你会发现说，你拿起来。天扑浪了。好，我们相机里面哈，它里面这边呢，它没有办法模拟那个点。你点哪边哈，其实它就会有一个对焦点，对不对？这个大家有玩过的大概都知道哈。那你会注意一下哦。假设我现在对这一盏灯这个地方啊，我点那个地方。有没有？是不是全部变暗？那我如果点下面这个，我等一下点这个这里，好变亮嘛，点灯这里变暗。所以这说明了一件事，就是说它除了会对焦之外，其实它会根据那一个光源，你对在哪边，它就会调整你光的亮度，来决定你这张相片整体的那个亮度。所以我为什么说？拍这个部分对焦很重要，但是测光更重要。因为你如果对焦可以忽略了，那你就要考虑到这张相片是不是会太亮或太暗。所以下一次如果你们在户外拍的时候有那个蓝天白云，尽量去对一点点蓝天白云的地方，让它的光线是侧那边而已，所以你的蓝天白云就会比较清晰。不然你如果对底下的话，可能很清楚，但是后面的蓝天是爆掉，会爆掉。所以在这个部分的话，我觉得测光不要就是拿起来马上就拍，你要大概挑一下你想测的位置，是不是那个亮度是符合你所要的样子。好，这是这一点。第二点，对焦很重要，但是其实会拍到晃动，都是因为手晃动，因为它很小啊。它比较容易晃动，所以你们要注意一下，就是晃动的问题。那对焦没有对到跟晃动，其实你把它放大来看，它是不一样。对焦它会整个相片有一点模糊的感觉，如果没对到。但是如果你是晃动，你是会看到每一个东西它呈同一个方向的一个晃动，所以在这个部分手稳其实比较重要。不过好像没有看到那个 iPhone 的脚架。我还蛮想买，有啊，好像拿的，但是用假的还不是很理想。哎呀，然后拍风景很重要，但是构图更重要。等一下我们会大概讲一下一些常见的构图的趋势啊，这个部分。好，然后美女很重要，身边那一个更重要。好，因为什么呢？不然你就永远只能用3GS。好。听得懂吗 ？OK， 不要一直不能拍美女。不过你现在还好，你都一直拍他。对啊，所以你觉得拍很奇怪的。然后我这边介绍一下我常用的一些关于 iPhone 摄影的一些软体。其实有一些刚刚有大概被总招这边有介绍过的。那这边我大概常劝败的几套软体，第一套就是这个自动接图的软体，也就是我刚刚讲的，我们的 iPhone 可以拍到1000万画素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东西我秀一下给大家看。我先把那个图给大家看，我的程度。这边有一个偷拍的目录啊，等一下才会给大家看。我先秀这里啊，这里我那时候有拍过这个是这个角嘛，这个冷气孔那边对不对？我拍了那么多张，就这样拍，然后那时候是店长在上面讲课，合起来之后变成这样，他就会把一张一张一张给接起来，而且最神奇的是，你可以跟他讲你要几千万画素。他就会把它接成很
大一张，而且煎的非常的漂亮。